张艺谋导演的首部谍战片《悬崖之上》上映后获评7.7分佳绩，被誉为自《风声》之后最佳国产谍战片。影片的故事发生在寒冷的冰城哈尔滨，共产党在苏联培训结束的4人特工小队乘飞机空降到这里，执行代号乌拉尔秘密任务，结果遭到叛徒背叛，不得不上演了将最后一颗子弹留给自己的生死角逐。在最近接受采访时，张艺谋导演表示，最初看到这个剧本的时候就被这个剧本感动了，因为从没尝试过这个类型，而且希望能为建党100年做些事情，于是决定把革命先烈的精神提炼出来的同时，并希望通过融入商业片的故事，拍一部吸引许多人来观看的谍战片出来。考虑到之前的《风声》拍得很不错，而这是一部室内剧或独幕剧，故事发生在一个狭小空间里，所以他就决定让悬崖之上有飙车、枪战和打斗，显得更酷、更短平快。另外，这部影片也像是一个群像戏。张艺谋导演说，群像戏是要找一批会演戏的人来拍才行，如果都找新人，难度会非常大。广大观众方面也高度评价了这部精彩的电影。首先，片中几位演员的表现都很出色，最出色公认的是于和伟，最弱的则是新晋00后谋女郎刘浩存。不少观众们认为，张艺谋这次还是把刘浩存作为影片的核心，相当的冒险，因为的故事线在片中最薄弱，在所有片中演员当中，他也最水灵、最柔弱的存在。但恰恰是这样的他，却被张艺谋导演变成了片中残酷战斗中一抹最美的风景线。就像影片的主色调采用了蓝，在伴随着哈尔滨暴雪中的霓虹灯后，让整个影片的画面感有一种高档的文艺气息那样，反而让整个影片变得和谐。有影迷更是把悬崖之上的角色分配比喻成某热门手的人员配置，攻击主力核心给的刘浩存只有地方相同核心成员战斗力40%，但在其他队友的强大支持下，保住影片没有一路滑向黑暗，并让它升华成了影片的核心主题希望。综合来看，悬崖之上能成功，离不开张艺谋再次表现出了对电影强大的把控力，但采用的方式也相当冒险。至于刘浩存方面，虽然论演技天赋，他明显不如前几届的周冬雨，好在他有初中的印象，再加上这几年不错的出镜率，演技在不断的锻炼中，有望迅速大幅提升。明年他参演的韩寒新片《四海》也许更值得期待。